这台 ML300 开12年会有什么问题？13年 ML300 目前行驶10万公里，车主反馈2个问题。首先是车子最近冷启动的时候，发动机有异响，就是这种哗啦哗啦的声音，过几秒就消失了。然后怠速挂档的时候，车里有明显的共振，手扶着方向盘呢，有种发麻的感觉。 不过，只要车子开起来，共振就消失。这2个故障呢，经过我们检查，都找到了原因。首先说冷启动异响，它是因为这个正时链轮损坏。这个链轮它是通病啊，奔驰很多的车型都有这个问题，一般开个10几万公里就会出现。然后怠速挂档共振，就是这个发动机机脚胶时间长，里面的橡胶塌了，起不到滤震的作用导致的。这个呢属于零件的正常损耗，换新的就能解决问题。把它新旧放一起就能看出来啊，旧的塌下去很多，已经撑不住发动机了。那么机脚胶呢，发动机有2个啊，左右各一个，然后变速箱下面还有一个。 现在有问题的零件呢，我们已经全部拆掉，4个正时链轮，3个机脚胶，就是这一台ML300目前的所有问题。那么这个时候本次维修需要更换的配件，正时链轮我们用的是德国伊纳配套，机脚胶用的也同样是来自德国的伦福德配套。这些配件加上工时8000，开始施工。 这个是后面追加了指挥阀，防止泄压的。它这个老款车上面没有，但是有安装孔位啊。我们加上去以后呢，会更加耐用。施工完成，我们启动一下，看异响有没有解决。OK， 异响消失，ML300问题全部解决。